cantare, di che ti faccio cantare, te adesso per cantare, e lo faccio cantare, cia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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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iao, cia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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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iao。 即将升格当爸的瘦子 ISO 一连三天在台北小巨蛋开唱，首次举办个人大型演唱会的他，一开始就提出要把顽童的歌曲加入演唱会的一部分。暌违四年，顽童终于再度合体小巨蛋，嗨唱多首经典，嗨翻全场观众。这是顽童会知道的。Snap back, white folks, old school flavor. Running moves up, getting blue paper. 这里站着代表三小伙伴，其他的人说了什么共傻笑我看。快点掉下窗户，点个窗户，喇叭开到最大，让他们知道是谁在光顾。权威不计天数，我感谢天赋。地狱限速的二手车轮光依然电镀。今天我在佩服臭，像是关注那些高 PK 的忠诚相比比酸度。地狱有在飞，一堆臭像是充数。我们的派对，我欢迎臭屌丝加入。尊敬我的前辈，不管打几次屁，青龙的香槟都忘了开几次去。也会怪你 so hard， 待在家里失去。我笑念九十九变关你，放手心给他好了。超爽的，开着二手车，听着老车歌，口音好像猪。来自南方的载客，速度超快，车都去光了速度。小三小三，小三小三，小三小三，小三小三。不加车位，现在辣妹最辣的台妹，让你先插队，跟我去龙拽，忘记那些杂碎，白袜配拖鞋，那像走的飞雪，关键这些都降低，然后跟着我的第一块当机，要当心前面照相机，超速被拍的时候，我还在车上吃炸鸡。怎样？只有一楼会叫，是二楼不会叫，是不是？怎样？三楼不关你的事，是不是？你要不要测试一下今天的气象？好，我感应一下。闪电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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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五连电！哇哦！原来小巨蛋的感觉还是要没有变吧？小巨蛋，你们准备好干大事了没有？我听到你们两个的声音最大